连续两年入选 U23 世界杯棒球队，更在今年担任起中华队队长的和库棒球队内野手李义威，今年在球场上的成果相当丰硕，除了成功替中华队拿下 U23 历届最佳的铜牌以外，更在十二月份带领效力的合作金库棒球队完成爆米花联盟3连霸的壮举，让人不禁好奇这位23岁年轻的业余好手未来有无踏入职业舞台的打算。其实和库今年就是已经给我正式员工的那个资格了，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条件，然后也是一个很好机会，然后在以后的路可能也不用那么烦恼，对，就是安安心心的打球。我应该不会再想说去挑战职棒，因为就是看可不可以在业余，然后把自己的成绩打好，然后看，然后打更多国际赛之类的。尽管有国手资历，担任过国家队队长，也在今年 U23 留下2.61打击率、3.93上垒率的不俗表现，但李义威选择了和多数球迷期待相反的道路，以成熟、理性且缜密的态度，做出对自己人生更有保障的抉择。而正是这样的个性，让和库总教练相当器重李义威。义威未来是我们和库应该会是主力选手，因为他这次他参加了这个 U23 国际赛，我觉得他变得蛮成熟的，不管是技术或是在场上的那个指挥，我觉得都是我们以后未来的内野的接班人，就是领导年轻的选手之一。对，除了成熟的态度，李义威同时也带给球队信赖的守备能力。而进攻方面，今年爆米花联盟决赛的第一战也曾缴出单场双安，包含一支阳春炮的表现。尽管最终没有选择走向职棒，但相信李义威依然能够在业余舞台上发光发热。YTV台采访报道。